2021年看詹姆斯摄影视频，和我们一起学摄影。四种自定义白平衡的小技巧，职业风光摄影师如何拍出正确的颜色。摄影就是光影和颜色的各种调和，无论再高端的器材，再纯熟的技法，最终都还需要色彩来体现。对于稍有追求的摄影爱好者，都会觉得色彩管理可能是最复杂的事情。今天我给大家分享四个小技巧，让你更快更准确地定义白平衡。有了正确的原片色彩，任何调色才有继续下去的可能性。错误的白平衡会导致恶劣的后果。白平衡被认为数码相机最重要的设置之一。让我们考虑一个场景，其实你是想捕捉海浪拍打着海岸，背景是火烧云的这样一个场景，听起来不错。当你的相机没有正确的设置白平衡，你可能会得到与实际颜色不同的紫红色或者紫蓝色的图像。就像我的上一支视频，我拍摄前忘记重新定义了白平衡，我用钨丝灯的色温拍摄了午后的阳光啊，因为没有办法拍摄弱格式的视频，有时候你后期怎么调整都很难受，每个人都会犯错，包括我。这次错误也是我决定做现在这个视频的原因，能够让我太太也能够理解白平衡的重要性，能够让大家彻底的掌握从简单到专业的自定义白平衡技巧，理解色温和颜色的关系。首先请明确，并非所有的光都是一样的，来自不同光源的光看上去都是白光，其实上可能具有不同的颜色。而关于色温的基础知识，网上有太多人的分享啊，我这里就不重复了。就记住，色温的 K 值越大，颜色越暖 ；K 值越小，颜色越冷。所以很多人喜欢用6000到7000K 的色温拍摄日落，认为这样比较容易营造一种火烧云的氛围。而人造光的白炽灯表现为更黄、更红，而 LED 灯则表现为更蓝。但是一张白纸，不管在白炽灯下还是在 LED 灯下，它都应该还是白色的。我们要做的就是不管什么光线，白色首先你要拍成白色的，这个就是白平衡的目的。最终我们来解决三种常见的场景：一，不同的色温光线下，相同的白平衡设置，同样的颜色表现为不同；二，同样的色温光线下，不同的白平衡设置，同样颜色也会不同；三，不同的色温光线，不同的白平衡设置，那同样的颜色更会不同。其实白平衡也有两种设定，首先相机内的白平衡，其次是后期软件比如 Lightroom 或者 Photoshop 中的白平衡设定。相机白平衡预设包括很多，阳光、阴影、多云、荧光灯等等各种预设。我不推荐使用白平衡预设，因为那只是相对而言。就像我现在的这种多云跟明天的多云，色温肯定是不同的。更多的人包括我平时拍摄弱格式图片选择自动白平衡，尼康可以选择自然光自动白平衡，更适合户外。后期可以在 Lightroom 的吸管工具找寻画面中的中灰色区域，重新定义白平衡，很方便，最简单的方法，90%的场景这样拍摄都可以完美解决。那么剩下的10%都会是哪些情况？比如当色温超出3000到6500K 范围时，自动白平衡可能会遇到困难，还有整个画面就没有适合吸管取色的中灰区域。又比如客户他就需要你提供所见即所得的 JPEG 文件，比如在国外 party 上非常流行的 photo booth 这种现场打印照片。更有一些对颜色非常敏感的拍摄，比如电商的淘宝的商品，洋红的衣服和一件紫红的衣服对于买家的实际感受是完全不同的。那么让我们来分享四种正确的自定义的小技巧。技巧一，自定义色温的 K 值。如果你明确的知道光线的色温值，比如棚拍闪光灯标注的就很清楚。其实现在大多数的 LED 补光灯也可以调节色温值，当然更靠谱的就是用测光表去测量色温。记住，越贵的灯色温越准，越便宜的灯色温越不可靠，花更多的钱总是得到更简单的拍摄。
自定义色温这个技巧，我主要用于拍摄星野银河。一般我会设置为色温为3200到3600K， 这样才能拍出更蓝的银河。技巧二，徽卡自定义白平衡。那这个方法在摄像机拍摄实践课上是必学的，每次拍摄前都要做的准备工作。那摄像机有一个专门的白平衡拍摄键，操作非常简单。那么传统相机就要稍微复杂一点，每台相机可能还有点不同。起码我的 Z50 跟 Z62 就有区别啊。不管佳能、索尼还是尼康，思路都是一样的。翻开相机说明书，找到如何操作的那一段。首先把徽卡放置在相机前，尽可能的充满整个镜头，能自动对焦最好，不能手动对焦调整一下啊。如果没有徽卡，我们可以使用白纸，比如文件夹一张 A4 的白纸就是一个很好的替代方法。那紧急情况餐巾纸也可以啊，只要尽量展平。然后我们可以按相机上的 I 键，然后进入 PRE 预设，按住 OK 按钮，直到这个 PRE 开始闪烁，相机会自动获取当前光线的色温值，然后按 I 键就自动保存在 PRE 里面。接下来不管你拍照还是视频，都是正确的白平衡，就像现在一样，直到你的光线发生变化。再次重申，每台相机的操作可能会有不同，但是都应该有这个功能。一般拍摄视频，换一个场景就应该重复一遍这个操作。很复杂吗？总比后期处理简单多了。技巧三，色卡矫正白平衡。你需要一张爱色丽的标准的色彩护照。那拍摄视频还有专门的视频色卡，对于静态摄影，这张小小的简化版色卡已经足够了，前期更方便，让色卡尽量充满整个屏幕啊，成功对焦拍摄一张弱格式的图片备用就可以了。只要相同的光线条件下，你就可以随便拍照了。记住，变换场景或者调整了闪灯色温后，你才需要重新拍一张这个色卡。后期把这个色卡的弱格式转换为 DN 级的格式，然后导入之前下载好的爱色丽色卡软件，接着就是全自动的。下一步就生成了一个新的相机设置。我们在 Lightroom 中可以把同样光线的原片都选择为这个预设，就自动调整了白平衡。看一下调整前后的效果对比，是不是很简单？这是商拍静物和户外自然光人像最好的白平衡方法，后期也只是多了一个步骤而已。技巧四， Photoshop 自定义中灰法。如果你愚蠢到没有拍摄弱格式，并且白平衡设置也不对，怎么办？那么只有后期使用 Photoshop 自定义中灰法来解决它，和前期自动白平衡相比，肯定没有那么的完美。我们来实际操作演示一下。打开一张图片，新建一个图层，编辑菜单选择填充，然后选择50%的灰色，点击确定。这个中灰图层的 RGB 值应该就是128。记住，关键要把中灰图层的混合图层模式改为差值。想一想为什么？可以参考我的图层混合模式的视频来找找答案。接着增加一个阈值可调节层，把阈值调整为5%以下，这个值的大小是关键。我们可以慢慢缩小它，直到画面只有最后一点黑色块，然后放大画面，把黑色块放大后要有足够的尺寸。按下键盘上的 I 键，或者工具栏选择吸管工具，按住 Shift 键，当图标出现一个加号的时候，用吸管工具增加一个标记点，然后删除这个阈值调节图层和中灰图层，新建一个曲线调整图层，选中当中的这个吸管工具，找到画面刚才的那个标记点，轻轻一点就好了。如果你的阈值设置的太高，画面有太多的黑色块，你随便选同样的方法出来的效果就没有这么理想。最后我们可以对比用灰卡拍摄的 JPEG， 总结一下，当你正确设置的白平衡可以让你得到正确的素材。不过很多时候正确的颜色未必是好看的颜色，但是我们可以在这个基础上再进行创意调色，在一个正确的基础上进行调色，比一个错误的开始要容易得多。
这就是我今天分享给大家的四种白平衡色置技巧，有前期也有后期，有免费的也有可能要花钱买的，选择合适自己的方法使用就行。如果你有更好的方法，也欢迎你在评论区分享出来。三人行必有我师。